2022抖音运动嘉年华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啊！抖音上运动上面的前几位的16位达人全部都到齐了，都是高手。我们一会儿马上去抽签啊，看看我手气。螺肉啊、球员等等，必须是粉碎打烂，也就是整个耳环打开，搅一搅，摸一个。哎呦1号啊，1号，应该抽那一头的。1号啊，抽签抽了个1号。根据昨天的试调情况是，越是大号越好，16号最好，15第二，14第三，然后到1号就不太好了。我觉得我这个手气不应该去抽签，我应该去抽奖。大家都要注意，别输给李玲玲了。没有，这以前也得天时地利人和嘛。哇，真的是高，不是假高啊！这1米80。待会我要听说一点啊！你们在后面我看了邓老师干什么调整，赶紧给我讲。看看他能用多长杆子啊！我们都盯着点。这刘涛，我每次抽到哪儿，他都跟我挨着跟着。邓老师，你纸线绑的有多都没有？纸线用不完。去年找邓老师借的纸线，今年还是在邓老师让你去哈一点耳药啊，这是什么的？我这个手咋回事了？每次瞎一摸就这个1号就离那个岸这么点近，关键这个岸还不是直的，你要是直的，这是个边，它不是直的，还凸出来一挡着，水那么浅的看得到底，肯定没大鱼，一心钓小的。我开始了，我先钓一下底，看能不能钓得到大鲤鱼、大青鱼。哎，反正3个小时鲈鱼也不慌。然而守了10分钟的青鱼、鲤鱼却一点动作都没有。算了，哎呀，不钓大的，换条6.3米的，准备。连用，现在没口啊，改成瞎搓，还是带散炮啊？估计这里用什么法子都难。
现在小师妹准备上场抄鱼。抓紧了，抓紧，使劲捏着。那直播间你看着啊。哎，你快放你们，这跑回来的。哎，双尾，鱼厉害不？抓鱼，抓鱼。感觉前面没有鱼，因为主要钓个鲈鱼，鲈鱼都在边上，所以6.3米节奏还快一些。哎呀！我以为是个鲤鱼，嘿嘿，又翻出来了。那没10分钟它下不下来的，拿过来。我再准也没得老万准了，老万的感觉最准的。还有半个小时啊，感觉这个钓浮这个位置也钓不好，干脆来守下底，说不定钓一个青鱼一个鲤鱼呢，一招制胜。比赛进入倒计时，哎，快，入户，提到户里面去，先把它提进去。5、4、3、2、1。哎呀，太难钓了！啊，剩最后一个。12.0，哎，这个鱼给它隔下隔拿去卖的。哎，你准备卖多少钱呢？我也承包的。这你刚才不是10块钱回我了吗？10块钱？10块。不行，我现在涨价了。好，别呀，你3000多万的网红，你10块钱不能卖？你用大盆装吧，小盆。总结一下这次钓鱼比赛啊，因为这里面由于秩序册上面讲的是很多鲤鱼还有青鱼。我的战术是刚开始会钓一些那个鲤鱼、青鱼，但是由于这个位置不是特别好，所以这个鲤鱼、青鱼没钓到，然后再去钓鲈鱼，钓鲈鱼呢这个位置肯定也不是太好，所以发挥的不是太好，加上自己可能也没有钓出自己最好的状态来，所以钓的这方面也有些失误，所以今天的成绩不是太理想，下次我再努力。再次祝贺邓刚老师，好，留下最珍贵的一刻。2个奖，第一个是最受欢迎钓师奖，第2个是一个季军。这2个奖主要来自于粉丝的支持。我这次的确没有钓得太好啊，我下次会努力的，相信我也9月6上面会钓得比这更好。谢谢大家支持，感谢你们。